马上要上场的高寒。刚才浩明在表演的时候，我整理了一下自己的内心，我觉得我还是一个宽宏大量的人啊。而且人家高寒不容易，高寒这是第一次来主咖这个节目，之前节目组找他的时候，他以为是让他当编剧，然后又拿出那副样子啊，这行啊，这次让我写哪个小胡咖呀？写你自己。掌声欢迎小胡咖高寒。朋友们晚上好，我叫高寒啊，然后第一次来真挺紧张的。导演组跟我说这个是一场幽默饕餮盛宴，我推了很多演出，结果到这一看，饕餮盛宴吃的是蛋炒饭。咱们先说我这个同行阎鹤祥。啊，鹤翔哥相声说的确实特别好，我是相声迷啊，我听了特别好，特别厉害。但我不理解，就是进攻型捧哏是一个什么称号啊？那苏醒还是进攻型歌手呢？据我所知啊，这个鹤翔哥录另一个综艺前说过，说不喜欢这个节目组总提他的搭档，所以鹤翔哥，今天我保证不提那个人的名字。但不提那个人，阎鹤祥的人生实在是乏善可陈，所以咱们给他跳过啊，直接说这个苏醒。太损了。但苏醒我也不敢吐槽啊，那多吓人！就是我跟导演组申请了，我说我吐槽的时候能不能把苏醒绑在凳子上啊，没批准。所以醒哥，我给你带了个暖手宝，等会儿给你啊，我怕你动手。啥话？这个梗什么话？这个梗真的是。苏醒在这个演唱会上说，只有西安胡辣汤才是真正的胡辣汤，引起轩然大波。哎，苏醒，你凭啥代表西安呢？你是兵马俑啊？就西安胡辣汤、河南胡辣汤两种胡辣汤都好喝，非要踩一捧一，这不没事找事吗？那就像那我能说只有张杰才是真正的快乐男生吗？能，很难反驳，很有道理。我声音大是因为行得正。哎，这个歌你们听过吗？是早安的麒麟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鹤翔老师，我口误了，不讲，小嘴巴闭起来。咱们还是说这个，说何洁，何洁真的，我觉得何洁真的非常非常厉害，我觉得她现在完全摆脱了超级女生这个标签，因为超级的意思就是夯爆了，但现在何洁拉完了。然后浩明哥，我非常非常喜欢浩明哥，演技非常好。就浩明哥最擅长演那种就是歇斯底里、极端暴力的角色。就这么说吧，于浩明现在的演技可以直接扮演苏醒。直接鼓掌。啊，非常佩服浩明哥啊，因为他真的做到了浴火重生，像凤凰一样。凤凰是我们这个四大瑞兽之一，四大瑞兽知道吗？龙、凤、乌龟、麒麟。哎，我不是故意的，不提，我这个我说我自己啊，我最爱吃的东西是冰淇淋。哎呀，我最爱的餐厅是米其林。哎呀，不对，啥呀？没办法，真没办法，因为麒麟呢不是我的段子。是我的处境。其实大家也能看出来，我嘴上说不提郭麒麟，但行动上疯狂蹭郭麒麟的热度。这个技巧我也是跟别人学的啊。等会儿我下台就把网名改成高寒（括号恩师阎鹤祥）。我能理解鹤翔哥，因为没搭档真的特别不容易。
我们也都知道德云社非常喜欢给人摘字儿，由于贺祥哥失去了另一半，所以我决定以后称阎鹤祥为门鸟羊。去年呢，咱们这个门鸟羊先生的人生进入了新阶段，当爸爸了，成熟了，把摩托车都卖了，胖子回头金不换。他那个车卖给了张新潮，但其实郭麒麟也会骑摩托，怎么不卖给郭麒麟呢？不会是因为现在张新潮火吧？啊，谁火跟谁卖。对不起，贺祥哥，我心脏啊。哎，但我心脏这3个字也不是我的原创，这3个字是郭麒麟在《向往的生活》第4季第1期里说的。没错，郭麒麟离开阎鹤祥就过上了向往的生活啊。真的，今天能来，真的感谢主咖给了我一个被想到的机会，就算挨吐都会非常感激。因为《寻梦环游记》里说了，真正的死亡是不被任何人记的，挨吐起码说明被想到了，所以遗臭万年何尝不是一种长生不老呢？你说对吧，邵刚老师？当然不对，不可取。现在我真的很恍惚，看到这么多明星，我觉得娱乐圈对我来说就像一个迪士尼乐园，就是我从来没进去过。但今天来这个节目，就感觉自己短暂地进了一下娱乐圈。现在我要离开娱乐圈了，拜拜各位，我出圈了。讲到这儿，谢谢你们。好。前面都说的特别好，高寒，我本来还要夸你，但是没想到你用这么离奇的方式来平均的扫射场上的所有人，太吓人！你为什么要拐到我这儿说一下？我解释一下，邵光老师，我只有说你那句是真心话，是不是？是给人节目效果。为什么要请他来？不能提他，是吧，贺翔？这个名字以后在咱俩这儿都听不得啊。对。哎呀，说点让人心情愉快的吧。豪门正统在海天，原汁豪肉，熬出鲜。感谢鲜蚝真材实料的海天蚝油冠名播出。怎么喝都好嚼，怎么嚼都好喝。感谢柠檬也能嚼着喝，只要3口就上头的优酸乳嚼柠檬联合赞助播出。下面要上场的超级女生，来，大家你们猜是谁？超级女生是谁？再猜，再猜。对了，就是何洁。之前网上传说何洁要补办婚礼，我刚才见面的时候专门问了，假的啊，假消息，那我就放心了啊。本来还想着找一个什么样的借口不去，现在不用找了，他自己都不去啊。有请不挣我们份子钱的何洁。加油！大家好，我是何洁。啊，距离上一次说脱口秀还是10年前。我说10年了，这次我要王者归来。节目组说来者何人？我说来者何洁。封的可以啊，蛮捧场啊。新的喜剧技巧啊！最近几年呢，其实我的生活非常简单，我没有新的恋情，也没有新的孩子，
但是我有新的作品啊。但是呢，因为没有新的恋情以及新的孩子，所以我的新作品呢，也没人看。哎，那总有小齐这样的网友跟我留言，就问我说：“你还在娱乐圈吗？”实不相瞒，我也经常问我经纪人：“我还在娱乐圈吗？”于是我经纪人立马给我接了这个节目。看了一下今天的阵容，应该是不在了。好吧，在这里呢，肯定要说我的好朋友了，苏醒。我们经常呢一起约局，那么苏醒呢，每次他都是要等所有的人到了之后呢，再闪亮登场。具体他是怎么登场的，我给大家表演一下。好浮夸！这不是真的，像吗？完全不像。怎么说呢？我们有的人是裸妆，有的人是全妆，苏醒，纯妆。苏醒开酒吧，我也老去喝酒。我们一帮朋友都经常喝的那种晕晕乎乎的，唯独只有苏醒，跟个花蝴蝶一样，挨桌乱窜。但是这个时候，只要有人在那儿说“苏总好帅”，然后他肯定会说 ：“Bro， 这桌我包了。”好上道啊！哎，那个场面真的就是说，众人皆醉，他苏醒。所以说，酒馆的这个生意呢是越来越好，他也越来越帅。没过多久，酒馆就被他帅死了。哎呀，我们都很难过呀，就开始劝他说：“要不你再开个饭馆？”帅哥，可以可以。那么当年呢，苏醒曝光我生3胎哈，我就在想，苏醒这个人呢，到底是蠢还是坏？后来呢，我又想起了一件事儿，有一年我的演唱会出了一点问题，急需一大笔钱，他连问都没问，直接就给我把钱打了过来，确定了，他就是蠢。哎，不是。众所周知啊，那个苏醒这个人呢，特别的讲义气，很容易往外借钱，比如说王栎鑫啊、魏晨啊，尤其是那种上综艺经常会找人有借钱的那种环节，你们都知道吧？哎，都很喜欢给苏醒打电话。那么那次呢，他接了我之后，他也给我来了一个电话，问说：“节目什么时候播呀？”苏醒这又是请客喝酒，又是往外借钱的，我感觉苏醒他沉浸在自己的一个霸总的梦里边。不过这也不能怪他哈，你们想想啊，他的朋友是俞灏明、魏晨，一个端木磊，一个叶烁，他肯定把自己当成了慕容。那说到端木磊呢，不得不说一下我们的俞灏明了哈。俞灏明啊，在我心里面就是个小白兔，特别的温柔，又那么的可爱，又不砸电视，又不爱喝胡辣汤，怎么舍得说他呢？怎么可以伤害兔兔呢？我们还是说一下苏醒吧。不是已经过去了吗？
大家都在吐槽苏醒唱的那个《夜空中最亮的星》，作为他的好朋友啊，我必须要帮苏醒说说话啊，这就是苏醒的风格呀。你们知道唱成这样有多难吗？我祈祷拥有一颗透明的心灵。还得是你啊！一不小心就唱好听了，太好听了。苏醒这么多年一直坚持自己的风格，真的很不容易，既不赚钱，也没人听，也不知道他图啥，纯帅呀。不过老苏，你知道怎么才能更帅吗？你说，演唱会以后别唱歌了，直接给观众打钱。大家说苏醒帅不帅？帅！苏总打钱吧，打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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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我们忘了还有屏幕前的观众朋友哈。你们也可以把苏醒好帅打在公屏上，我们将随机抽取一位幸运观众，送给他一份大礼，那就是苏醒的脸部特写。接下来我们说一下阎鹤祥，他总说当年郭德纲老师指定他和郭麒麟搭档，结果现在郭麒麟转行去演戏了，没想到吧？包办婚姻败给了自由恋爱。阎鹤祥啊，作为一位已婚女性，我有一句话与你共勉：在成为郭麒麟的搭档之前，你首先是你自己。他现在啊转行说脱口秀，那么我觉得郭麒麟呢应该也挺高兴的啊。你拿郭麒麟抖包袱，郭麒麟正好也甩掉了你这个包袱。某一些方面呢，其实我挺理解阎鹤祥的，因为有了孩子之后呢，人多多少少都会有些变化。你们看，刚刚阎鹤祥又唱歌，又跳舞，他现在为了宝宝啊，技能啊，确实是越来越全面了。不过呢，要说到全面，我们还是要说一下咱们销冠新一代飞鹤卓瑞奶粉升级 HMO 组合专利，9维营养全覆盖。宝宝第一口奶粉就得要这样全面的营养守护，哪怕跌跌是撞撞，也能走得稳稳当当。最后我再说一下场上唯一的搭档啊，以前叫漫才兄弟，现在叫徐浩伦和谭湘文，能看得出来啊，他们俩已经不是兄弟了。要都这么起名字的话，0713估计废了，那得叫苏醒和陈楚生和陆虎和王栎鑫和王铮亮和张远。阎鹤祥贯口有多难？老难了。他们最近呢也发了一些新歌，来之前呢我也专门的听了一下啊，就是说从专业的角度上面来讲，我觉得他们俩唱的呀，远没有苏醒好笑。最后我想说说我自己，我这个人啊记性特别的差，因为这个毛病呢我也没少挨骂，不过没所谓，因为骂我的话我都没记住。也有人呢说我那个说话不过脑子，其实那些话都是我深思熟虑之后才说的呀。还有人说啊我一手好牌打得稀烂，但是我就想先出4个2啊。还有人说了啊，哎，何洁你这人疯疯癫癫的，你应该学学怎么去做一个女艺人。我学了呀，你们没见过差生吗？你们可能想问了，何洁怎么那么理直气壮的做不好？其实我是在理直气壮的做自己，不管大家觉得好不好，我都接受，这就是我。谢谢大家，我是和自己和解了的何洁，谢谢。何洁，我隆重的夸奖你一下，你的这段吐槽的脱口秀表演开创了
一种新的脱口秀表演的风格和形式，很少有演员边演边聊天的。只要是提到谁，他不着急往下说内容，他先和这人聊2句。马上我要说一下小齐，小齐，嗨，哦，就是好，夸奖的话我也就不多说了，反正你记性不好也记不住。再次掌声送给何洁。最后要上场的苏醒，苏醒去年呢是很认真的考了个主持人证，3天的时间刷了2500道题，很顺利的就考下来了，并且现在已经开始接主持人的活了。大家看，在那个《你好星期六》里面，不是已经口误狂言，说要那个取代何老师吗？啊，狂妄！你顶多就在这儿取代我。我再去取代何老师。让我们有请3天速成的主持人苏醒。好帅，打钱，可以，打钱，都打钱。大家好，我是艾伦苏醒。刚才上来这几步啊，不是等的久，是伤的深啊。我下次提议啊，如果还有机会来到贵节目，能不能安排我先上？这坐那边真的心理的情绪的打击太大了。另外呢，这个2位弟弟，很替他们开心，非常好，也看得出来哈，毕竟这个第2次上春晚嘛，还是很兴奋的，也比较嘚瑟啊，不停的 Q 到自己上春晚，是吧？替你们开心啊！据我个人的经验，第2次上完之后呢，第3次就比较困难了。希望你们今年越来越好吧，反正啊。另外刚刚那个贺翔老师这段我很感动。初为人父啊，对他的女儿说一段话，在这个节目当中，我觉得特别好，所以我临时起意，也对我的儿子在节目里说一段话。臭小子们，长大之后，你们会看很多的综艺节目，千万别看这个。节目组说了啊，这一期节目你一定要来，因为这期你是顶流。我以为是客气啊，来了一看。那我就不客气了啊！别说你们请不来顶流啊，顶流来了也不敢说话，不敢乱讲话，对吧？我就不一样了，我不止自己乱讲话，还把别人乱讲的话截图发出来。所以各位今天呢，可以上节目，有什么不想说、不方便说的内容，私下跟我聊，我会以聊天记录的形式进行展示。都吐槽我爱发聊天记录，其实我就是单纯的觉得这些内容很好笑，我就从来没有发过跟俞灏明的聊天记录啊。我马上发你。因为浩明他不好笑，他就是纯帅。浩明打钱。确实帅啊。说到这个好笑啊。阎鹤祥老师最近出了一本书，叫做《摩托一扔跳进那绿海》，封面写了一堆的 title， 相声演员、地理爱好者、当代马可波罗、地域歧视、脱口秀演员，就这些 title 啊，别的不说，脱口秀演员跟地域歧视就不能放在一起，脱口秀演员他不能有地域歧视啊。当然了，歌手也不能有。我拉汤，对不起。刚才那个道歉是真心的啊。我个人是很佩服阎鹤祥老师的啊，他参加脱口秀节目，郭麒麟是评委，两个人互动非常的自然，完全不尴尬。
我觉得这就是成年人的体面。哎，每个人发展不同很正常。哪天在舞台上我是选手，其他兄弟们坐在评委席点评我，那我也会体面的回家砸个电视。当然了，每个人面对这种情况的反应不一样，表达生气的方式也不一样。有人砸了电视，有人骑着摩托就跑了，一边骑一边生气，摩托车都不用油，用天然气，一下子骑到非洲，无能狂骑。其实联合祥老师呢跟郭麒麟走散这种事情，在我们这个行业里是非常非常平常的。我们0713几个老伙计到现在还能凑在一起，就是因为大家的步调比较一致。搭档嘛，快容易走散，慢才兄弟。哎呀，这梗说出来都不容易啊哈！我们浩明啊，就是走得太快，才没赶上0713的翻红。你也不用一直很红啊。不过真的特别替浩明高兴啊！从国民弟弟到演技派，从偶像剧到正剧，可以说他没跟我们一起玩的原因，正剧确凿。这写的真的行吗，编剧老师啊？好，谢谢。把这段掌声用在刚刚那个正剧确凿之后就成立了啊。从偶像剧到正剧，可以说他没跟我们一起玩的原因，正剧确凿。浩明是一个非常简单纯粹的人，所以每次看他的电视剧啊，那个沉稳的眼神，运筹帷幄的表情，好陌生，好震撼啊！但是他一开口，那个广东普通话，我就知道啊，他还是当年的那个快乐男生。在0713里啊，俞灏明跟王栎鑫有个 CP， 但我觉得浩明真正的 CP 是朱亚文。从大明风华到太平年，浩明都演皇帝，朱亚文都要夺位。朱亚文老师真的太过分了，你以为我们浩明背后没人吗？浩明继续演，继续跟朱亚文争夺皇位，千万别回0713啊，我们那儿没有皇位。网上竟然有人炒我跟何洁的 CP， 都疯了吗？大家觉得啊，就是现在这个网络环境啊，我觉得大家爱磕 CP， 可能就是因为现实关系太脆弱，友情会散，亲情会闹，爱情会崩，所以你们磕的不是我们，而是对理想关系的投射，对稳定关系的向往，对情感缺口的补偿。说了这么多，总结一句话，我十分不想跟何洁组 CP。大家开心就好啊。只不过现在呢，有很多的 CP 乱象啊，什么唯粉、毒粉，各种粉啊，各种吵架。我觉得这样就不太健康了啊！你可以只喜欢一个人，但不要拉踩其他人，可为但别独啊！真的，独乐乐不如众乐乐。我们0713就比较和谐啊，大多是团粉啊。不过现在上节目，也有人担心我们镜头没有配屏，其实我真的无所谓。出道10几年了啊，还能一起开演唱会，圆大家一个共同站在舞台上的梦想。哥几个在台上。只有一个想法，这场能分多少啊？有没有比开歌唱赚得多啊？啊，有的话，0713 forever。镜头有没有配屏不重要啊，给到位了，没有镜头都行啊，我不到场都行。你们说什么都伤不到我啊，已经这个德行了。但有一句话我真挺难受的，就是说这个0713呢，只有苏醒没有代表作。就对于这种话，我真的只能说，是的，帮帮我。谢谢各位今天想到我啊，希望除了聊天记录啊、砸电视啊、胡辣汤啊，也能想象我的歌。没错，摊牌了，其实我今天就是来打歌的。
打一首2017年9年前的新歌。这首歌叫做《破亿》啊，其中呢一些歌词是讽刺娱乐圈数据至上的现象。这首歌一经发布，一点数据都没有，它不止没破亿，甚至都没破万。哎，本来想讽刺娱乐圈，结果被娱乐圈狠狠地讽刺了。我那几个哥们儿都劝我别破亿了，干脆把歌名改成你比较擅长的破防。其实我也听过一些网络神曲的公式，不就是旋律简单，情绪直接，歌词重复，这有什么难的？这有什么难的？这有什么难的 ？Music， 来一首全新的破亿送给大家。这个话筒影响我的气场，下去。破亿，我想要破亿，我只要数据，哪怕是作弊。破亿，我想要破亿，为了破亿，我可以跟何洁走 CP。破亿，我想要破亿，只要能破亿，浩明就是我好兄弟。破亿，我想要破亿，我祈祷拥有一首破亿的歌曲。我坚持自己作词作曲就是不想这样公式化。哎，更主要的是，我怕我公式化也不行啊。所以这就是一个小小的行为艺术我还是会坚持创作。别人用一首歌养老，我可以用综艺养100多首歌。感觉有点辛苦那还是破亿吧。破亿，我想要破亿，但不要拿人品和良心来献祭，用算法获利。太操之过急，吃相太难看，最终会被自己唾弃。破亿，我想要破亿，娱乐圈的存活率才是恶作剧。你高高在上，我偏要落地，人都没点脾气，还怕什么过气？不好意思，膨胀了，谢谢大家，我是 Allen， 谢谢。很难评价。高寒你觉得苏醒老师的 rap 的水平和哈哈曹相比，平分秋色。所以苏醒在表演完之后吧，我也不知道应该怎么，你真帅。各位，所有的表演都结束了，我们再次把掌声送给今天优秀的表演者们。按照惯例，我们还是要选出本场的 Talking， 觉得今天谁表现的最好，就投给谁。各位，投票开。理由是，因为他好帅啊！手机拿出来，马上转账。何洁，你这个决定确实是过脑子的，对吧？苏醒，如果可以投你的话，会投给你。理由是，因为下次节目可能是我主持了。哥，不好意思，非常好笑，非常好笑。高寒，我投给苏醒，理由是他可能替代你，我挺高兴的这个事儿。高寒没完了是吧？谭湘文，我投阎鹤祥老师，理由是我觉得他的后面那段表达戳到我了。
有内容的表达永远都会打动人心。对，谭耀文，我叫徐浩伦，我在这儿。徐浩伦啊 ，sorry。这有什么？撒贝宁，一个买提，康辉。谢谢你没有跟我叫龙阳，来，你选谁？我还是投您吧，我觉得他得投您一个，您也不容易，这么多年，一次春晚都没上过呀。央视出来的一次春晚没上过呀。投票就是刚才我们的那段讨论，大家绝不会在节目里面看到，太伤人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开玩笑。重新说理由，说的感人一些，好吧？感人，很感人的呀，就听这个还不感动吗？我觉得大家都会为你流泪的。张小刚好可怜啊。那么究竟谁会获得本场的 Talking？ 来，请看大屏幕。好，谢谢。海天好友，先好先好 ，Talking 真材实料，恭喜徐浩伦、韩湘文获得本场 Talking， 请来到台中。你好，请黄浩送出 Talking 奖杯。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老师们，谢谢。那我们就总决赛见。哎，好熟悉啊！这个站位总会想起另外一套节目，音乐都一模一样。虽然我很不想让你们感言，但是按照节目的流程，你们还有 Talking 感言呢。您先来吧，您先，别客气，谭老师，来。很感谢这个节目，应该是我小时候看到大的，然后包括这几位老师们都是初中的时候看的。谢谢。然后特别感谢，没想到这么平易近人，可以这么开玩笑。包括这边两位朋友们、兄弟们，也很感谢，感谢张老师，感谢嘉宾朋友们，感谢观众朋友。哎，人家能当艺人，咱俩还是更平易近人一点。来，谭老师，同上，太好了。然后我们要把掌声送给徐浩伦、韩湘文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同时，我们要请我们所有的嘉宾都来到台中。现场的各位朋友，大家今天不白来啊！我们各位嘉宾呢，有小礼物要送给大家。别着急喊，核心意思就是希望大家多帮他们宣传，别光今天能想到他们，以后都能多想到他们。来吧！我丢一下好不好？哎，没好，哎，没了。啊，谢谢，打钱，恭喜发财！来 ，OK， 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朋友们，再次感谢今天所有人的表演。也许在很多时候，我们不是大家的第一选择，但是我觉得不重要，只要我们生活里面活得精彩开心，并不是每一个时刻一定都要追求最好或者更好，只要是我们，哇！哎呀，摔碎了！怎么这么不在乎？怎么这么不珍惜？什么情况？我以后不想在春晚看到你。一人一半吧，不重要，是不是一人一半不重要，是不是天天精彩不重要，我们一直走下去，一直在场更重要。想看哪些狠角色来到主咖和他的朋友们的舞台，关注效果公众号小程序许愿，还有更多的演出等着你。场上没吐完，后台更精彩，别走开，后面有彩蛋。
非常激动，感谢我的爸爸妈妈，真的挺开心的，因为感觉好像又拿奖了，感觉比一轮就能拿奖，还挺容易的。你要别比那么多轮，比某些和别的朋友们啊是。他像是那种借机吐槽嘛，没有那么火。那干嘛要来呢？借着装傻这个方式去吐槽嘉宾啥的，这指鹿为马，真的。对，挺有意思的。没想到观众也接受。感谢荒岛人气王也，感谢荒岛，我们的编剧。大家好，我们是荒岛人气王。我第一反应是，原来今天这场是这个主题啊。有活我不就接了吗？还管什么主题啊？什么主题都行。作为留守明星的代表，必须得来。需要我？能够有人看到你，能够有人想到你，这个真的是没有办法形容的一种暖意。脱口秀吧，我是主持人张绍刚，欢迎各位的光临。脱口秀的主持人，可能因为我坚持的时间长吧。对，就是我的名字。谢谢大家，我是阎鹤祥。但更好的是，他会记住我的一个角色，或者记住我的作品。如果可以选择的话，我其实都不拒绝。对，因为其实我觉得人生是无常的。所谓的人生的这种际遇，当做是自己的一收获反倒会更加的平和去走往下的路。不应该觉得自己会被大家第一时间想起，没有道理的。重点在于有人想起就可以了。任何人都想不起来我，谁也不认识我那种比较理想。喜剧，斯诺克也行。你上过斯诺克任何一个节目吗？你怎么都行，毕竟我是一块砖嘛。你想什么时候需要我都可以，我什么都行。谢谢你想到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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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管在什么时候想到我，都可以找我。脱口秀随叫随到啊。谢谢你能想到我，谢谢你想到我，下次继续。谢谢你想起我们。柠檬也能嚼着喝，只要3口就上头。欢迎各位来到优酸乳嚼柠檬带来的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来吧然后我是这个环节的嘴替，七哥，客气了。对，我是这一嘉宾的嘴替啊。然后我们这个可能有些问题是节目组想问的，也有可能是网友想问的。好的但真的不是我想问的我只是个代班主持，好吗？感觉已经不想回答这些问题了。我看这题我都有点害怕了，挺猛。然后那个有点尖锐，准备好了吗？来。第一个，你觉得你的代表作是你的脸吗？我这说是好还是不是好呢？但我坦白说我去刷了你那个最开始出道那个视频，有点帅到我。年轻的时候还挺帅的，是吧？我可以这么回答，我希望我的代表作是我的脸，但是呢，入行之后慢慢过了这么多年，就渐渐变得圆润了，就不是了。曾经有过代表作，我现在就是没有了呗。那就代表作变得它比较膨胀大一些。那你觉得大家经常吐槽你的3个点是什么？挑不出3个。那么多吗？确实是有点多，挑不出3个。就是我觉得是这样，不管大家怎么吐槽我希望还有被吐槽的机会，就代表我能够上这样的节目，就有活干，就有钱挣。请大家多多吐槽我，谢谢各位老板。哎呀，真性情啊！那必须的，把心里话都说出来。是必须的。那您还能说出吗？就3个点。就是穷追不舍的问问到底。我想知道答案，就是3个点是什么？你随便说这个。可能就是没有一首爆款的歌。这个我认了，还在努力。但没关系，咱脸是代表作。可能就是脸也比之前要胖了，没有年轻时候帅了。这个我尽量努力吧，但是人不能这个回到年轻时候嘛。最后一点就是说我这个可能情绪不稳定，脾气比较大。这个我澄清一下，真不是，因为我觉得不是我，哎呀，打我了，哎呀，打我了，你打我了，快，哎呀，拍了，sorry，不好意思，我不是这样的，不是这样的，刚才是个意外，情绪挺稳定的，挺成熟的。比如说那个，我如果向你借钱的话，不是我，就身边的朋友向你借钱，会不会有门槛？会有3个门槛吗？我觉得借钱就不用3个门槛，2个就行了。第一呢，就是我跟你的关系要够熟，对吧？咱俩第一次见，肯定不存在嘛，那借5块行吗？也不行啊，原则问题得有个熟啊。第二就是偿还能力，对吧？那你要是真能还得上，就是有稳定的工作或者自己混的也不错，只是说一时应个急，对，可以。然后如果给您一个找活的机会，你想上什么节目？你可以喊话节目组，
我可以上任何节目，只要是腾讯视频的节目。腾讯视频是我心里最好的平台。然后想上什么类型的节目？以前觉得好像歌手出道应该是音综，那现在我觉得这样的语言类的脱口秀节目也 OK， 就只要他请我去，说明主办方、说明平台认可我的价值，我觉得就行。后面还有微博网友想问的问题，你说就是，大家都说你很有综艺感，有没有担心就是太过主动接梗会显得就那种刻意，或者是容易尴尬之类的？就是我觉得还好，因为我平常生活中跟朋友也是这么聊天的，就像我组个饭局，如果你在，大概也会 get 到像刚刚我们这一段的我的一些状态输出和反应是一样的。那可以总结成这个综艺感是天生的呗？比较幽默的一个人吧，不谦虚的说一句这是很不谦虚。然后大家还说你是内娱少有的敢说型艺人，你有没有哪次就是说完话后悔说就是太直接了？后悔觉得说的还不够直接啊，不够直接。当年很多话现在重新看，那时候真是青涩冲动，有时候年轻时候你的一些想法，可能很多年后会被证明你就是对的。没有那种所谓的鸡汤，一定是冲动啊，好像不经世事，不是的。有时候你的想法，如果年后一看，当年的你就应该坚持，且更坚持；当年的你就应该那么说，且说的应该更直接。我真是觉得没有什么排资论辈的。就我今天，我觉得咱们在台上，我觉得哇，你的表演我觉得很喜欢。那其实，在这个领域，我感觉你就是可以是给我去传授一些经验的人。就我们是 same 是一样的。有一些是真的觉得错了，那也会马上去坦诚的承认错误。哎呦，我有点感动了，认真了，走心了，对，上情绪了。我也不知道这个采访是个什么调性啊。调性，我有点没把握好调性，就感觉马上知心访谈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走进去，我感觉表达的很清晰。然后您跟0713就哪一位交流最多的？跟谁是同一个活儿就交流最多。就是私下一点不接触嘛，就是只要大家在一起能够一起接活就很开心。我很喜欢跟我的兄弟们，包括跟新认识的朋友，像这次的节目，像现在这样的访谈一样在线交流，面对面，在线交流是能够感受到一个人的真诚的，所以我很喜欢这种在线交流。谢谢星哥，今天谢谢星哥，谢谢星哥。哎呀，还聊太好了，开心以后多给您借钱。拜。豪门正统在海天，原汁豪肉熬出鲜。感谢鲜蚝鲜熬，真材实料的海天蚝油冠名播出，怎么喝都好嚼，怎么嚼都好喝。感谢柠檬也能嚼着喝，只要3口就上头的优酸乳嚼柠檬联合赞助播出，这么全面，这么营养，飞鹤专为宝宝着想。感谢重磅升级，营养更全面的新一代飞鹤卓瑞奶粉赞助播出。欢迎来到主咖和他的朋友们歌手季。我要是把黑胶的歌发成短视频，你说这首歌是低俗还是高雅？战友，一最卑微的梦，回答我！我的黑家，我的天堂。回答我！我拿什么拯救？我要是把短视频的歌做成黑胶，你说这张黑胶是高雅还是低俗？腾格尔，我的天敌，燃烧我的卡路里。回答我 ！Super Idol 的少女，动你的天。回答我！你到底其实崛起的嘴巴猪猪，喵。我爱你，就像风走了千万里，从不问归期。你们要真听懂了呀，像我一样，你会发现难听。欢迎来到今天的上桌吧主咖。大家对自己的表现还满意吗？在座的都太好损，我难受一整场了。你目前为止写过最讨人厌的一个艺人是谁？所有的艺人都是我的好哥好姐姐。我没有说些掏心窝子的话。那我叫西南暴龙，我叫慕容云朵，我叫大张伟。我们游戏结束吧，只要取名就可以了吧？一个老实人，2个大聪明，跟5个瞎掰人。瞎掰王大赛，墨镜。再认真一点，是在明草。你认字儿不到底？我问你，这柠檬法其实就是重新定义了柠檬的价值。我就问你们敢不信吗？真假商务人，我觉得是苏醒更酸一点。苏醒很在乎，你知道吗？这里面是不是没有商务？本来就你们可太厉害了，没有礼仪了。我们这里
豪门正统在海天，原汁豪肉熬出鲜。感谢鲜蚝鲜熬真材实料的海天蚝油冠名播出。感谢柠檬也能嚼着喝，只要3口就上头的优酸乳嚼柠檬联合赞助播出。春季换新不用愁，天猫新货啥都有。感谢承包你春季购物车的天猫赞助播出。本节目由重磅升级9维营养全覆盖的新一代飞鹤卓瑞奶粉赞助播出。打开微信搜索效果小程序，点击底部节目活动图标参与互动 ，call out 喜欢的演员上台咔咔。每周六中午12点来腾讯视频看主咖和他的朋友们，爆笑满满。周日惊喜加更，上桌吧主咖，更多幕后内容打包享。每周一陪看加更，主咖陪你看，超多内容响不停。周间不定期幕后花絮，惊喜连麦等你发现。他们在我左边吵，在我右边闹，小动画片里那兄弟遥控器找不着。Hey bro， 别有 my VP 是 N 了，人们沟通的方式不用非得吵。那间教室最后一排，或许我们都站。微博进入主咖话题页，选出本期你心中的微博 Talking， 更多精彩资讯尽在新浪娱乐、微博娱乐、微博综艺、新浪综艺。工作、学习、生活用百度网盘，美好有我全盘掌握。快来水果汤泉，吃喝玩乐聚会超好玩。感谢独家社交媒体平台微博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，感谢首席合作媒体新浪娱乐、微博娱乐、微博综艺、新浪综艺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，感谢合作伙伴新浪新闻、立立成传媒、讯飞输入法、知乎、鱼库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。讲个段子让你笑，心里的词汇变小。我们不一样的门票比较，让热血留在了不同频道，用真诚换来理智的拥抱，用沟通打破去心里的吵。啦啦啦啦啦。